记者陈慧玲台北报道 ，S.H.E 即将举行17周年音乐会，日前释出新歌17 MV， 这几天持续引起粉丝热烈讨论，不知催泪多少一路支持 S.H.E 的粉丝，目前点击率已经超过124万次。而田馥甄看完 MV 和粉丝一样无法克制情绪，透露自己出现暴风哭泣。田馥甄谈到看完17 MV 的心情，暴风哭泣，原地哭晕，道的不起，不用扶我，让我冷静，把扶我的力气拿来擦乾你自己哭湿的地，把残存的力气拿来转发分享17。而后田馥甄稍微平复情绪说，好，我稍微冷静了，进入正题。常常觉得17年的奇幻旅程中，种种经历与情感各种滋味，只有我们3人和写剧本的老天爷能全然感同身受。说不详尽或不能言说的，就只能靠艺术来传达了。这首新歌是由 S.H.E 共同好友吴青峰量身打造。田馥甄说，非常感谢音乐创作灵媒吴青峰贴切地描绘了我们的心情，他也感谢导演陈艺仁透过艺术作品让大家更能感受 S.H.E 的17。田馥甄并说，谢谢我的2位姐妹及曾经陪伴我们走过17的你，我爱 S.H.E。 田馥甄珍惜 S.H.E 好姊妹的情谊。华研提供 S.H.E 新歌 MV 催泪不少粉丝。华研提供